Hello， 大家好，我是丁家博。英雄联盟这款游戏已经火了有10年多了，其电竞项目的火热程度也是极高。10多年的时间，各大赛区诞生出了各种各样的职业选手。而在如此庞大的基数之下，就出现了很多性格各异的选手。而在昨天 ,LPL 诞生了堪称历史上最离谱的一次场外事件，令所有观众们大跌眼镜。简单说一下这个事情，就是微博上面有人爆料 Fotech 选手在和别人聊天的时候发了自己的私处照，而且是刚刚加了好友3-4天的时间就直接发了。后来观众们发现 Fotech 经常主动找女网红聊天，其目的也是不言而喻了。这个事情的关键点就在于 Fotech 是直接实名制给对方发自己的私处照，被观众认为是心理有问题，很可能是存在暴露癖的一个选手。放眼整个 LPL 乃至整个英雄联盟电子竞技历史来说，这种事情都是破天荒头一回，观众们吃到这个瓜之后的惊讶程度可见一斑。有大量的观众直呼自己被恶心到了，不明真相的吃瓜群众很多都比较幸运，没有看到没打码的图片。这个事情爆发之后，很多观众纷纷在威武超话喊话 Rokin 和卡哥赶紧跑路。俗话说，好事不出门，坏事传千里。这件事很快就传到了韩网，在韩网论坛拥有极高的热度，观众们的态度和 LPL 这边也是差不多。但对于 LPL 观众来说，这个事情真的是把 LPL 年轻一代选手的脸都给丢尽了。最搞笑的是，这个事情发生之后，有很多的职业选手在线吃瓜，其中就包括 JK LOVE， 在微博上查看帖子的动向被观众发现了，还有 LGD 的下路选手阿萨姆，以及中单选手 Icon， 直接把自己的 ID 改成了看看你的妞妞。可以说，如果换作任何一个人，自己的这种事情被曝光，基本都处于一个极度社死的状态。带入到 Fotech 的角色中去，观众们直呼想要直接退役，马上消失。但如果 Fotech 的性格足以扛得住，而且心理素质极强的话，可能不会受到很大影响。用大家常说的一句话来说，就是只要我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这个事情可以变成只要我觉得不是社死就不会社死，当然这种可能性还是比较小的。过程中有观众类比美国队长事件，之前美国队长也有类似的照片流出，但性质完全不同。美国队长不是自己主动发的，而是不小心泄露的，而且欧美观众看到之后都是夸的，你们懂的。然后观众们还讨论到三胜能夺冠果然是有原因的， Rokin 有女友， Scott 至今单身， Dwinbi 已经成家，要么没有感情经历，要么感情已经稳定，只需要认真打职业就可以了。这种打职业的时候还想着一门心思乱搞的人，怎么可能有好成绩？总结一下电竞消炎小屁当众遛鸟这件事，虽然很恶心，但是大家应该透过现象看本质。 LPL 赛区的选手不敢说100%，但是80%都没把心思放在比赛上，他们想的就是赚钱和找女网红，有个别的会嫖娼。对于这些选手建议一刀切， EDG 算是赚麻了。随着小屁遛鸟被曝光后，大家都称赞 EDG 管理是最好的一个队伍。选手从加入 EDG 到离开的这段时间，一点私生活负面新闻没有，军事化管理不说多好，但最起码能规范一个选手的行为。希望 LPL 能够真正的整顿一下现在的风气，如果以这个状况去和 LCK 竞争，只会成为观众眼里的笑话。下面阿博再和大家分享一些转会期的消息。综合目前的线索，包括各方的爆料，尤其是 Dwinbi 的爆料，目前 LPL 的引援名单里面已经有7个选手，其中包括2个世界冠军。目前根据转会期各方消息显示，有7个选手有可能会来到中国成为一名外援，这比很多观众想象中的还要更多。相比于去年年底的转会期基本没有什么收获的情况，今年 LPL 又有可能迎来一波比较大规模的引援。第一个选手是 Rascal， 韩国媒体给出爆料， Rascal 已经与 LPL 队伍进行接触，本人称接触 LPL 队伍的行为是回到梦开始的地方的可能性。因为很多人不知道的是，
Rascal 最早是和可汗一起在中国这边出道，成为了一名职业选手。第二个选手是 Prince， 也是之前在 LPL 的一个选手，曾经是 FPX 的替补 AD， 因为林伟翔坐稳首发回到 LCK， 今年表现十分不错。杜英币表示说 Prince 来 LPL 可能性比较大。第三个选手是 Zika， 也就是今年的世界冠军中单。先给出消息的是杜英币选手，他表示说 LCK 只有一个 S 级选手过来，而韩国媒体很快就给出了消息， Zika 有想要回归 LPL 的意思。杜英币透露的消息是说 LCK 那边给这个选手开了价格， Zika 拿着这个价格和 LPL 谈，LPL 给出更好的待遇，就大概率会过来了。第四个选手是 BDD， 韩网媒体爆料 BDD 有可能离开 LCK 赛区加盟 LPL。 第五个选手是 Peanut， 也是韩国那边给出的消息， GN 有可能会出现 1T4 的情况，只留下超伟，其他选手都换， Peanut 加盟 LPL 的可能性变大，但是相对于名单的其他选手来说， Peanut 的可能性稍低一些。第六和第七个选手均是来自 GN， 超伟存在 1T3 或者 1T4 的可能。杜英币透露炼金选手有可能会来 LPL， 同时透露侠也有可能，而且侠是很有希望来的， LPL 有个队伍很想要他，但这支队伍不是 EDG。 简单说一下后面这两个人，感觉来说 LPL 并不那么需要韩国辅助，但如果是韩国下路一起打包过来就不好说了，因为 Ruler 和 Legends 本身默契好，来 LPL 有可能就是一队一起来，不会说再搭档一个新的辅助了。至于说 LPL 有一支队伍想要 Ruler， 从战队配置角度来说， EDG 被排除，那感觉很像是 GDG 或 BLG， BLG 只能单要 Ruler， GDG 有一定可能同时接纳 Ruler 和 Legends。 至于 Ruler 为啥有可能要来中国，他最新的采访已经表明了意图，简单来说就是基恩钱给少了，他会选择一支能给他更高待遇的队伍。阿伯认为 Ruler 的心态有点像是对拿不拿世界冠军无所谓，反正已经有一个了，今年都没拿到成为自由人，后面差不多得了。还有就是 Ruler 之前和基恩签的三年合同很亏很亏，三年前与基恩续约钱真的很少，因为当时 LCK 各支队伍的资金没那么多， Ruler 前面三年的身价比 Viper 差很多很多，等于说 Ruler 在 LCK 待了这么多年，其实都没有拿到过真正顶级的薪水，缺什么要什么。这次转会期 Ruler 首要目标是奔着钱去，当然也不意味着 Ruler 是不想要成绩了，他还是会挑选一支实力足够强的队伍加盟，毕竟 LPL 今年的 ADC 整体表现都很拉胯，放在以往的时代 LPL 是必不可能缺 ADC 了，但今年的转会期 LPL 还真就缺好的 ADC。 还有 Zika 心态很可能和 Ruler 有相似之处，就杜英币给出爆料的那个点，他是拿着 LCK 给出的条件和 LPL 谈， LPL 给的多那就 LPL。 从以上信息来看，虽然很多观众都觉得 LCK 越来越有钱了，但实际上 LCK 真正算得上背靠顶级资本的队伍只有 T1， 其他队伍多多少少差点意思。 LPL 这边的顶级资本出手的话，即使 LCK 那边有防止人才外流的一个政策出台，也依然能给予到 LCK 选手最大的吸引力。最后大家如何看待此次转会，欢迎在评论区留言。